马总统今天登上太平岛宣誓主权，引来国际上不同的反应。越南强烈抗议，美国国务院则是表示失望。至于大陆外交部长王毅昨天在北京会见美国国务卿柯瑞的时候，双方也谈到了南海主权问题。You know, frankly, we're disappointed. We view such an action as unhelpful, and it does not contribute to the peaceful resolution of disputes in the South China Sea.马总统28号登上太平岛宣誓主权，不仅越南严正抗议，美国在台协会和国务院也都表示非常失望。We urge Taiwan and all claimants to lower tensions and de-escalate tensions rather than taking actions that could possibly raise them.美国国务卿柯瑞27号和大陆外交部长王毅在北京会晤，南海自然是话题焦点。柯瑞表示，美国不会选边站，各方应该寻求共识，以外交手段解决分歧，避免紧张情绪升高。Let me emphasize again, the United States does not take sides on the sovereignty questions underlying the territorial disputes.王毅重申，南海诸岛自古就是中国领土，也为岛上军事设施辩护。在驻守的岛礁上，除了大量的民用设施和公共产品之外，公共服务产品之外，那么有必要的自卫的设施，这是国际法赋予任何一个主权国家的自保权和自卫权。如果说这种自保权和自卫权也是军事化的话，那么南中国海早就军事化了，而且不是从中国开始的。王毅和柯瑞提及台海问题，表示这是影响中美关系的核心议题，也说无论台湾发生什么局势变化，大陆台湾同属一个中国的事实都不会改变。王毅除了重申大陆方面的一中原则，也要求美方遵守中美三个联合公报和反对台独。 UDN TV阮旭编译。